现在就下载98新闻台 APP， 随时随地收听我们精彩节目。你要泡什么？要泡茶、泡咖啡，可不要泡沫经济；要泡泡糖、泡泡澡，可不要梦想成泡影；要泡菜、泡饭、泡妞、泡书本，就不要政治人物跟咱们穷泡蘑菇。不管泡什么，张大春和你一起泡新闻。台北 FM 98.1 News 98新闻台，进行的单元娱乐轰趴，访问的是最近跟我们很熟悉、越来越熟悉的当代传奇剧场艺术总监吴兴国。兴国为我们带来的是经典复刻《暴风雨》。暴风雨原先是大概所有的人都会知道，就是 Shakespeare 莎士比亚的原作。可是我们知道，这个在近代以来，各种不同的艺术形式都尝试着去接近 Shakespeare 晚年最后的一部作品，不论是在电影啊、舞台剧啊，还有当然这个吴兴国也没有放过他。是你对于这一个作品，好像也还不止一次的去重新诠释。是我们刚开始要做这个戏的时候是2004年，那个时候我刚做完《里尔在此》，一个人演了10个角色这样。然后后来我在想，好了，剧团已经恢复了，然后要做什么样的一个感觉呢？要有一个焕新的感觉。后来就再重新看莎士比亚。我其实在做这个暴风雨的时候呢，是第4个莎士比亚戏，但是我的剧团已经成立了18年了。是那自己感觉有一点迟到，对于这个戏，对，那尤其是看到最后的时候，我觉得自己蛮有感受的，所以我觉得莎士比亚很聪明，然后借着这个谈英国当时的这个政治社会形象，又谈到他们的殖民又谈到这个他们怎么去把这个仇恨放下。我觉得这种种就是一直让我觉得说这个戏我是不是做太晚了？然后我们还看了一个电影，就你刚才我们私底下有聊到那个这个 Peter Greenaway 的电影《魔法师的宝典》是其实我也看不懂。Prospero's book 对，非常美术性的非常舞蹈性的。我看完就跟一起去看的学生们说，他们就问我说：“老师，这什么意思？”这个说，这电影，我说我不知道，我看不懂，看不懂。当然他美术性很强了。那大概这个戏在全世界也蛮多的，但是很多人演，我们当然还是习惯性的把我们这个自己的表演手法放进去啊。因为当时我就在想说，这么大一个戏，然后是在国家剧院演，后来我突然想起一个导演，就是这个徐克因为我每次去这个香港这个国际艺术节的时候都请他几个导演来看。他就有很多意见。哎呀，你这个椅子应该往台口拿嘛，对不对？你那个床应该搬的是那个表演演员们应该更贴近舞台然后要让我们观众看得更吸引更刺激。他是一个电影导演，他可以用特写跟大特写但是你把舞台上的人跟道具放得再前面，放到台口上也不行不过我觉得你不但是接纳他的意见，你还请他当这个戏的总导演。可以大致上先说说他怎么去更清楚的去表达他对你这个戏他的一个创造性的意见。当然我们面对莎士比亚都抱着一个很尊敬的战战兢兢的，他也不例外。但是他这个导演他的心胸更开一点。那所以他会说，他后来想了半天，就是我们不能被莎士比亚打倒了不能被他吓住。然后呢，我们就开始讨论这个暴风雨。但暴风雨的这个剧情本身是很交错复杂的，因为他讲好多个族群在一起，而且这个族群还不在原来他的文明的土地上面，在一个荒岛上面那么我觉得呢，我们在谈的时候呢，就在想，这么复杂的一个族群，
然后又谈的是一个报复仇恨事件，然后为了自己的下一代，就这个理想就决定把这个仇恨放掉了，但是呢，就借着这个报仇的中间的时候，这几个大臣飘到这个岛上来的时候有一些大臣呢也想夺那个那不勒斯国王的位置。那实际上这个波布罗这个主人翁是米兰公爵，他是因为太爱读书了，然后把他的这个权位交给他弟弟，后来呢就被就被篡了，然后还把他给赶出去了哈。那我觉得这个最好玩的是，这个飘到这个荒岛上有原住民，还有精灵。那这个岛上本来就有2个族群了啊。当然有个先来后到，他们也曾经打了一仗。那么当然这个原住民是打赢了，但是没有用啊。实际上，当他的原住民的祖先过世的时候，他还是很孤寂的，他还在这个岛上不晓得干什么。那来了个文明人以后呢，他就更变成一个被使唤的一个奴隶一样的，叫他做什么做什么，砍柴啊。那最后，我觉得是这一群大臣、文明都市的人飘到一个荒岛上来，突然看到这一片这个丰富的土地啊、山啊、水啊那种秀丽啊。突然这里面有一个大臣叫冈扎洛，突然发表了一篇乌托邦的这个假如我们在文明那个世界里面斗争这么严重的话那我们是不是到了一个新的环境来，这么干净的像一张白纸一样的我们是不是可以把这个怎么讲，殿堂啊、皇宫啊、花园啊、婚姻制度啊，刚才我听到你法律的那个事情我就觉得很有意思他说我是不是可以全部废了？然后我们以后就是完全是非常非常大家都平等的，非常公平的，就是一个乌托邦就是一个乌托邦。那我跟徐克在谈这个本身这个故事的时候他因为受我那个里尔在此独角戏影响，他就开始脑筋动很快他说这样好了，我们来一个魔幻奇航，就你一个人演。我说我刚演完一个人演10个角色，你又这个戏又来一个。我说不要，然后又想一个，这个那干脆我们另外一个版本呢，就是卡雷班的无人岛。哇！卡利班就是这个 Prospero 的一个奴仆，就是原住民，对原住民。然后呢，我觉得这个题目蛮好的但是要怎么去演那而且我们如果要演这卡利班的无人岛的话，其实基本上你要把原住民的文化了解得非常清楚，还有他的语言还有他的生活行为还有他的信仰。那这个上面是不是我们要真正要谈的问题呢？应该是外来侵犯的问题来占据它殖民它。或者说，一方面观众会有2个选择，一方面是他应该是同情这个被放逐的米兰公爵而期待他建立起一个新的文明。而另外一方面呢，当然就现在比较潮流所在的，就是尊重原住民或者尊重那些个你有意要殖民的国度和处女地，并且从那里面真的学习到，而不是读书读到，是不是？某一些生命的知识跟情怀了可是那你们这是研究的第2个版本了？这第2个版本。还有第3个版本，是这个这个怎么讲？就是波布罗的这个米兰公爵就是魔法岛的意思他在这个岛上修行了12年嘛，决定去报复。是那还好这个国王的船呢，嫁女儿回城的时候带了王公大臣还有他的王子一起被他施展暴风雨吹到这岛上来了，那就可以自行报复了嘛那我觉得这样子来演的话呢，就变成了
以报复为手段了。但是其他的部分啊，莎士比亚讲到的，他为他女儿去着想啊，或者说看上了这个王子也是很纯真的另外再看到这个冈扎罗这个大臣在讲乌托邦的时候，他是不是跟他一起感动啊？一个全新的理想啊！对，我觉得这些东西可能就会被削弱了。那他修行这个里面，其实，在剧本里面，莎士比亚剧本里面并没有讲他怎么去修行的，对不对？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就讲他是报复行动啊。那我觉得也是文明人在讲说，知识就是一种魔法，面对那个是贫瘠的没有知识的那个原住民来看，所以我会觉得这个版本当然好，但是变成你要一个人演到底吗？还是说你还是要串演几个重要角色？所以当然当时想就是用最少的人员来演这个最大的丰富的一个大戏，是，但是我怎么想啊，都还是会被困住。那最主要还是我觉得我最起初看了这个暴风雨以后，我会觉得它的多面性跟它的丰富性啊，是让我舍不得我把它变成一个人来表演或者3个人表演。你还是要动用整个剧团，是发挥它全面性的魅力。我想把它那个每个面都说完了以后，到后来啊，莎士比亚借的这个 Prospero 这个主角讲出他自己讲的话来的时候，我觉得那个感动会很强烈，你知道？如果你是一个人在里面这样一直演好几个人，对不对啊？然后观众还要去辨别说，你一会演这个，一会呢，最后你再变成莎士比亚的时候，好像那个力量就弱了，所以我们呢后来又改一个版本。叫什么？叫魔幻岛的12章经啊，12章经就是章节的意思，篇一章经，一章对，一个 chapter 一个 chapter， 就好像用12个气节啊，或者12个月份的那样来看啊，这里面包括有这个春夏秋冬的感受性啊，是。那么用这样的角度来看这整个的这个暴风雨的过程，当然后来我们。最后的版本也有把这个影子放进去了，就因为它总共这个原著剧本就是五幕戏，然后有大概有9场，有九个场景。那实际上刚开始的时候就是讲这个船被波波罗用暴风雨跟这个火把它烧翻了，然后吹翻了，然后整个刮上岛了。然后再下来呢，就是这个女儿长大了，女儿看到这个船翻了以后12年之后，她已经变成一个15岁的少女啊。那爸爸也是精心的去教养她，所以最后她看到这个船被烧的时候他心疼的就是说：“哎呀，弟弟啊，你放过这些人吧，你放过这些人。”他知道爸爸的魔法很高的啊，是。然后呢，爸爸就因为这样子呢，就开始说：“你不知道爸爸从前受到一个什么样的伤痛。那我现在开始，我讲给你听。”所以他一上来就讲了一大段故事啊，讲从前的故事给他女儿听。我觉得如果是话剧的话，讲的不好听。就是观众也会睡着了，是。那女儿果不其然在里面也是，在你不同的戏剧里面也曾经尝试过讲故事啊，你讲过不少故事，站在舞台上没有别的资源，就你一个人叽里嘎啦叽里嘎啦一直讲，不是吗？是啊，但是我觉得京剧我这个背景出身的有个好处就是唱念做打全部都可以放进去啊，所以他会把一个独白变成很活泼的表演，很丰富的表演，所以观众就可以借着这个表演呢，接受了你说故事的过程。我们来听听呼风唤雨报仇冤。思绪穿越时光转，岁月如流梦，频传忆当年。江南国内荣华，荣华县。
乱心枪把魔法转移。数十当英雄，爆肚金轮飞起，黄灿当我是教育你的叔父大官，为了想安东你去他。野心勃勃弄权奸，他手空不卖人心，暗抽黄眼，手在阴险，就像那不曾阐述，将我的躯干也将来吸听过？哎，这一段呼风唤雨报仇冤，你在台上尽情的说故事了。哎，对，而且他这个音乐，就是你编的这个新的这个腔，我觉得要特别跟观众解释一下，还有它内容之间的关系和契合的内容。哎，我挑的是这个我们传统戏曲里面反二黄的调子。反二黄是非常内心的独白的哈。你看李少春在演野猪林的时候啊，他的那个大雪飘就是反二黄啊，是非常非常耐人寻味啊，就是压低了自己的情绪来反省、面对自己、问自己、问苍天那种意味。林冲，哎，对，所以我觉得我就把这个感觉放到了这个 Prospero 这个独白里面啊，来介绍，就是他正好在讲这一群人。为了要夺我的位置就像毒藤缠树啊，把自己把这个树活生生的把它搞死。那我在唱这个腔的时候，我正好有个大袍子，我一面拖这个枪，我就把这个袍子整个转到我身上啊，对，把自己绑起来，然后就好像这个毒藤把我的整个缠住了那感觉。你的袍子变成了你敌人的杀害工具。是，就是不只是唱腔，你要仔细的去研拟说我要怎么去把这个意念情感唱出来，而且连身段一起那最后当然随时这个调子一唱完以后，马上就会说女儿啊，你这还在听吗？就把他睡着了。大人的那唠唠叨叨他说，可是你就是运用了国剧的无声不歌、无动不舞，是来把这个情节里面，或者处理情节上比较矮板或者比较单调的东西活泼起来。刚才你讲的那个身段其实就是舞嘛，跳舞的就是舞，是舞。然后其实不止这里这个之后后来他就跟女儿讲他们把我们压在一只小船上面，对不对？这只小船无江无舵无帆无绳，对不对？然后呢，幸亏有一个冈扎罗他把这个古书食物都给我们了所以我们才可以到这个岛上来待了12年呐，这一点一滴的很有感受的去跟女儿讲女儿后来当然也被感动了，就终于没有睡着。我觉得这个你也老实说，在创作的过程里面也会担心，不是对观众对于莎士比亚的陌生，以及对于京剧的陌生，这两种陌生会让人睡着，是吧？你就会担心。我当然会，我基本上我对这么丰富的一个戏这么多元的，这么多人物的，我还是不会担心了。但是你只要讲大段的独白的时候，尤其是叙述故事的时候，这是很让人家有时候会最麻烦的，最麻烦这个是。这是莎士比亚晚年的时候的一个特殊的风格他晚年的东西都是这样子的。因为我在这个这个戏的第2年的时候，我就做了那个等待果陀，那就更来事儿是因为它完全是一个荒谬剧。结果后来我还请了我的好朋友李立群来看，他看了我的第1场，他就说：兴国，
虽然它叫荒谬剧场它语无伦次它牛头不对马嘴，但是你要把它演活了，你不要让观众睡着了。连那个李立群连贝克特自己都在讲他的剧本说，你听。观众在打呼呢，所以我其实李群内行啊，其实我们从几次的经验里面不管这个戏再好，对不对？但是当你把它转变过来的时候尤其我们歌舞剧更不应该让观众说他怎么就到这里就停顿了然后觉得好像有什么东西干扰我，然后或者让我停止了我的视觉跟听觉，然后就开始打盹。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忌讳的。我们现在先报告一下关于《暴风雨》的复刻的这个剧，它的实际演出的讯息。5月22号，也就是还有10多天之后呢5月22号星期六晚上7点半，5月23号星期天下午2点半，在高雄卫武营国家艺术文化中心戏剧院，这是5月份的。到了6月份，整整1个月以后，现在是5月5号嘛，6月4号的星期五晚上7点半，6月5号星期六晚上7点半，以及6月6号的下午2点半，在台北国家戏剧院你这一次从南部北上北上出征，稍后片刻马上回来。台北 FM 98.1 News 98新闻台访问到的我的老朋友吴兴国，我们带来的话题是经典复刻2暴风雨。我们在前一节的节目最后曾经介绍在高雄卫武营国家艺术文化中心戏剧院5月22号星期六晚上7点半，5月23号星期天下午2点半，以及台北国家戏剧院6月4号星期五晚上7点半，6月5号星期六晚上7点半，还有6月6号下午，也就是礼拜天2点半都有演出。不过还有一个地方特别要介绍一下，这很难得的5月29号在花莲县文化局演艺厅，是这是第一次到花莲演吗？没有，我去年就去了，就是里尔第一个复刻就被邀请了。是那长久以来这个文化中心人都很少，就我去年去的时候呢，就来个爆满。后来他们觉得说：“哎呀，你每年是不是可以来啊？”这个很精彩啊，就是尤其是花莲这个好山好水的，应该我觉得应该更呼吁我们的台北的朋友们，在我们电台呼吁一下，大家也应该是吧？就是你也可以不一定一定要在国家剧院一看嘛，到花莲文化局演艺厅也可以看。是游山玩水之后，可以心情放松一下，安排一下这个整个旅游流程啊。回头来看，我想要先放一段曲子，霍定南和米兰达的相遇，这是一个爱情，他们一见钟情。我们来听听这个小曲子。小
玄女从空降临，年纪少有金丝人间未见美女青春，从未有过的冲动，从未有过的激情，美人啊，告诉我你是翩翩星月还是海上月？来，兴国，嘿，告诉我这个 Ferdinand 跟 Miranda 这一对男女，哦，他们的故事，你徒弟的故事。我先讲这个暴风雨本身这两个角色吧啊，就是王子与公主嘛啊，一见钟情。其实我觉得波普罗一直希望把他的女儿怎么去安排，因为在一个孤岛上面12年之后，终于从3岁到一个15岁的一个青春的女儿，那也教的风度翩翩的，又怕沾染上那个他们文明人形容的那个卡累班，就是那个原住民啊，觉得那原住民又黑又脏啊，甚至于跟我们正常人不一样，还有一个尾巴啊，就长了尾巴像猴这样的哎。那么后来他每一次这个卡累班都想要去占这个他女儿米兰达的这个这个便宜的时候，那这个波普罗就着急了。那终于有个机会啊，哎，听说这个船上面啊，那不勒斯的王子，那不勒斯王子。然后他就找这个精灵啊，去把那不勒斯王子啊引到他女儿的地方，他们俩让他们看看有没有这个缘分。是，就果不其然啊，一见钟情啊。我觉得这个王子大概也因为这个海难的关系啊，就整个的被到了一个荒岛上面，整个醒过来了。因为什么？他觉得他的父亲大臣这一船人都死了，完全就只有他一个人活过来。那看到一个女孩子的时候，这么纯真，这么有气质啊，根本跟他这个文明世界的那种爱慕虚荣的那个花枝招展的那种女人不一样，所以他一下就爱上她了。那后来呢，这个波普罗呢也怕他不够真心，就当场就拒绝，而且啊，把他父亲的事情也讲出来了。你跟你父亲一样，你就来到我这个荒岛啊，你就是一个那个叛逆啊，你是个贼来的，你是想来偷什么东西啊？入侵者了，哎，入侵者。就最后呢，其实骂的是他自己啊，他其实骂的相对于他和卡利班的关系，是不是？他就罚他做3年奴隶。都要做奴隶啊？怎么？你怕你丢了你王子身份吗？结果他说好啊，别说3年，30年我也愿意。哎呦，波普罗从这个这个年轻男人的骄傲里面说出来。他为了爱情都可以牺牲的，他这个时候第一次甜言蜜语打动的不只是女姑娘，还有姑娘的爹。对，后来终于我觉得受过一些暴风雨的考验啊，然后罚他去砍柴啊这些的啊，那因为他是王子嘛，他从来没做过这些，那最后呢，他还是放下身段了。所以刚才听到就是他们两个一见钟情的时候啊，是这个有精灵啊，就我们有5个精灵，一个大精灵叫艾丽尔。他有名字，其他的小精灵没有名字。就带他把他们引到一个花园的地方，美到不行啊！然后让他们去恋爱。不过这个段落在原来的暴风雨也好，在你的戏里面，它有一个整个离题 digression， 就是离题的效用，就是不要让你只把这个 Tempest 的这个故事当作是老王的，或者是这个。大公的故事，你要好像你会被一对初定情的男女吸引，但是他到底他们两个有什么作用？他们其实是功能性的，就是他并不是说在 Shakespeare 里面要表现什么样深刻的意义。当然了，就是孤男寡女的爱情是非常吸引人的。不过在这里面，我倒觉得你的演出里面恐怕要比
如果是跟 Shakespeare 的时代来比的话，也毫不逊色的，就是你的这2个演员，还有他们的京剧唱功。不敢，因为莎士比亚还是话剧了哈，是舞台剧啊。我们呢考验比较大一点啊，我们要唱念做舞啊，就你刚刚说无声不歌无动不舞，来呈现这个一见钟情。是，所以他要唱的好听，然后我们还要编很漂亮的身段，然后这个米兰达这个女儿啊，有2个长长的袖子，比青衣还要长1倍哦，就是搭到地上还要更长一点，跟你那个袍子差不多。这有一点希望他借着这个袖子来舞动啊，有一种舞蹈，有一种情感啊。他们经常2个借着拉水袖啊，就比较东方的情感的表现了。啊，那这个上面我觉得，这个朱柏成也好啊，这个黄若琳，他们2个人很努力的在传统里面啊，刚刚唱完了《四郎探母》啊，我觉得就已经非常难了啊。是，那么已经有了唱的功力了。那么一个是学武生的，一个是学青衣花旦的。那黄若琳也唱过这个《天女散花》，对不对？那朱柏成更不用说了，唱过《战马超》啊，这个《林冲夜奔》啊，这些所有的身段身段都学的，所以现在就等于是把文戏的底子再不断的给他们灌输，然后让他们有非常漂亮的这种气质出现。是，因为文戏是比较可以调整气质，然后再去演这个王子跟公主的时候，我觉得才能相得益彰。不然的话，我觉得对于朱柏成的演出这样的一个很特别的，不是传统戏的表现，你有什么指教吗？我觉得朱柏成的私底下的个性是一个很腼腆的一个男孩子啊。乖啊，他很乖啊。他有时候说到一些事情的时候，他就笑得很开朗的，有时候那个谈到一些比较受一点刺激的，他会很腼腆啊。那我觉得这个上面来看呢，就是人有一点太直了。那某些角度的时候，在这样的戏里面，我们希望他可以把原来学过传统的那些经验啊，或者认知，包括他自己成长的经验啊。然后他正在这个青春的这个时间里面，他才25岁，就是这个王子，你知道？那怎么可以就是有的时候啊，你越考虑的过多的时候啊，你的表现越假，装饰过多了。是，有的时候你必须掉到当下的情境去的时候，你就很直白的、很直觉的去反映你对这个女孩子的看法，甚至于她女孩子的父亲。站在旁边，而且他还表明了他跟你的父亲是哇，简直是有这个对世仇。就后来，当然，我觉得朱柏成慢慢一点的，就越来越清晰啊，越来越了解啊。所以他在这个现在在处理情感的时候，就非常有分寸了。是，那他自己本身在台上是非常亮的。是很有气质的。Ferdinand 虽然不是男主角啊，但是他有一个稳定男主角的功能，那就是后来的这个 Prospero，也就是你们这里叫什么波布罗，这个老王，他之所以会宽容、会原谅、也就是所谓的宽恕的这种情感，是因为这个年轻的男人是。所以他要变成这个定心针啊！是，当然，我觉得这个就是他们一见钟情，这个算是一个喜剧的圆满的。那么另外还有一个部分就是那个卡列班，就是那个奴隶，他在波布罗的面前永远是被打的、被骂的然后这个连那个文明人教他的说，白天升上去是什么？他说是。月亮，那黑夜呢？黑夜是太阳，就把这个波布罗气的啊。那么我觉得，但是另外有一场戏，就是当另外这个船上面有2个大厨啊，也飘到这个岛上来了，然后就喝得大醉。还拿着酒壶，你知道就跟这个卡列班碰面了。那卡列班呢，刚开始以为他们穿成这个样子，哎呀，又在喝那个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啊，喝得醉醺醺的好像仙人一样的。然后就抱着他说你应该就是天上来的神吧？哎呀，我这个你可不可以帮我的忙啊？你帮我一起打倒那个波布罗。是那个地方弄了一段喜剧我觉得蛮有意思啊。那意思就更喜了，那是闹剧的。闹剧。稍后片刻回来再和兴国来谈暴风雨。
娱乐轰趴访问的是吴兴国，谈的是暴风雨。我们来听一听波布罗最后的独白这个曲子。兴国，现在这个前奏很长啊，它这一整段大致让我们介绍一下它的内容。最后这个国王所有的人因为圆满了啊，这个波布罗放下了原谅他们了，然后整船的人也把自己的女儿嫁给了这个那不勒斯王子，然后整船的人就回去了。回去，他们刚上船的时候，他还要做一个交代他又把我把它稍稍改变了一点就是我把这个精灵艾丽儿象征着这个地球这个宇宙的这个空气云雷电，就是看不见的这个气体。那卡列班呢，当然象征着土地，它原住民嘛就是这个资源所有的山水这样。那后来我就成全他们。就把他们两个成全在一起，然后就他们很高兴了。这个卡列班就背着那个艾丽儿就回家去了。跟着你比，跟着莎士比亚要好得多。然后最后他就面对自己了，他想说好了，我仇恨也放下了，我女儿也嫁给了王子了，我也可以回到我自己的国家，恢复我的地位。所以我要这些魔法都没有用了。然后他就把他的那个权杖第一个把它丢掉。我们来听一听。重拾故我，重返故土。再不做全宇之求，赦免那旧日的过失，毋庸体求，内疚。解脱灵魂之枷锁。兴国，这个 Prospero 也就是波布罗在这个戏里面最后的告白，也就是独白。也是他自己的一个顿悟了。这个词可以做一点解释吗？我觉得莎士比亚借着这个波布罗来告诉这些台下的人，前面在讲，我因为他做了一个大批判他在讲英国当时的社会去殖民别人，对不对？抢夺别人，然后就丢掉了。那么他讲完这些以后，我相信下面看的这些王孙贵族绝对是心里面很不舒服的，对不对？当然，他也提到了为下一代去着想，要谈到放下，这个已经算是给他们一个缓冲了。但是最后，他还是要跟观众说，你看，我们这些演员就是一群精灵。我们只不过是一个像一些云烟一样的，刹那之间我们可以传达很多很多的讯息，跟表演很多的人物，但是曲终人散，总是总有这个舞台总是会消失掉的。是那假设我们今天演得很好，那请你为我鼓掌。对吧？那如果我真的有得罪你的地方，也请你高抬贵手如果我演得很精彩，那你为我鼓掌之后你可不可以给祝我一帆风顺送我放我自由？我觉得放我自由这句话非常非常严重，放在最后，我唱了3遍
在那个时代，封建时代里面啊，君主时代里面，如果提到自由这两个字是非常危险的啊，而且还当时他已经很有名了，他已经是环球剧场的这个老板了啊，是，然后又是大剧作家，而且所有的包括这个皇宫里面的公爵都会偷偷把他们的故事写成了剧本给。这个莎士比亚在他的剧场里面演出哈，所以后来学者都很惊讶说啊，莎士比亚根本就不懂皇宫里面这些的冲突，他怎么写了这么多的政治戏啊？其实是别人递给他的啊。那我觉得这个上面来讲，当然他知道他的危险性啊，所以他后面一直再三强调是说，你们如果觉得我只是一个艺术家，对不对啊？那我奉献了我的这一生来做了这样子的一个表演，大家都感觉很精彩。在这精彩里面，当然是有好有坏，有批评有夸奖，但是我还是告诉希望你们可以放我一帆风顺，放我自由。是，我觉得这个是我很感动，就是说莎士比亚有这样智慧哦，在那个时代里面哦，不断的去挖这个社会里面人生里面或者不同的环境里面啊，不同社会里面的这种关系性啊，来变成他的养分。但是最后他要下野的时候，要下台的时候，他知道他怎么去说一些非常好听的话，让这些人可以饶过他。上苍宽宥，让我仇恨解脱。凭着大家善意的鼓掌，我们听了很久的掌声，后面还有吧？后面还有一点唱。你的掌声也太多了嘛！来，我们来听。我和风一口，送我上蓬返贵州，容我告别今日的舞台，曲终人散，放我自由，放我自由，放我自由。放我自由，你唱了3遍，而且我用的是古琴来搭配，非常有味道，是非常有感觉。这个剧场所表现的故事，又反映了剧场本身。在我们这20世纪到最后的10-20年里面，有非常多关于文学或戏剧或电影的论述，提到一个概念叫 meta。就后设，是吧？可是它并不是只有到20世纪才发展出来的一个技术，或者是一种美学典范。是，这个东西早就存在在，但是我想先民时代就应该有，只是没这个名词。对，没研究者或者说学院里面的这些批评家还没有想不到一个什么词儿来去解释它。物理学叫 physics， 形上学叫 metaphysics。所以 meta， 你来讲讲暴风雨的 meta 是怎么回事？说说。我觉得暴风雨在莎士比亚的400年前那个莎士比亚突然的做了很多戏之后，在这个最后一出的时候，他发现他可以借着这个主人翁波布罗来表现他自己内心的看法跟想法，甚至于对戏剧的看法，对人生的看法对当时环境的看法。我觉得很多很多很复杂的心放在他最后这个独白里面。他说再没有精灵为我奔走了。
也没有这个，我从此以后我撒开两手空，书也不看了，对我书也不看了啊，就是我年纪老了嘛，我应该告老还乡了我就是所有一切，我觉得在最后这个反省里面，他把现在我们21世纪刚开始的时候，每一个导演都希望他为什么要拿来一个故事，一个精彩的故事来呈现。不只是这样子，而且要呈现出导演的用意是什么，他的想法是什么甚至于他还可以在里面检讨他的想法。是检讨他自己在剧场之上以及在编写和排演这个戏内在的那些活动。是那我觉得这个后设的这个概念其实在莎士比亚剧场已经老早就有了。当然我们自己中方中国的东方甚至于其他的，我觉得日本这些都有一点在这个里面，只是我们那时候没有发现这个名词也没有觉得说这个要强调它那莎士比亚当然这个也没有是故意的去强调它它是在后面它是很自然的融入，很自然融入。但是我们现在就是故意的把这个后设强调的更多，哇，甚至于整出戏我觉得甚至是常常会拿来解决传统叙事所不灵的。我们来个后设吧，有可能是这种。好。高雄卫武营国家艺术文化中心戏剧院在5月22号星期六晚上7点半，5月23号星期天下午2点半会演出《暴风雨》。至于台北，则是国家戏剧院演出6月4号星期五晚上7点半，6月5号星期六晚上7点半，以及6月6号下午2点半。还有非常难得的是5月29号花莲县文化局的演艺厅也会演出《暴风雨》。